天下，可以说真的是吸粉无数。虽然这是一部大女主剧，小编却是被剧中的女二号安以轩强势圈着，虽然戏份不多，却硬生生凭借着精湛的演技抢走了女主角的风头。不得不感叹安以轩实在是驻颜有术，明明已经是37岁了，但是这白嫩紧致的皮肤简直比剧中90后的胡冰卿看着还显年轻，拥有如此逆天的美颜，也难怪安以轩嫁得那么好了。其实说起安以轩的婚姻，她绝对是台湾女星中嫁的最好的一批之一了。老公陈荣炼可是澳门有名的大富豪，身家上百亿，去年的那场世纪婚礼可是让不少网友相当羡慕。不仅是婚礼奢华浪漫，嫁入豪门的安以轩婚后生活那叫一个豪气幸福啊。为了满足安以轩一游迪拜的愿望，老公陈荣炼直接重金包下了一架直升飞机，带着安以轩来了一次两人的迪拜浪漫之旅。剧透安以轩和老公陈荣炼这6天的迪拜之旅就花费了近100万台币，这大手笔实在是令人羡慕。不少网友甚至因此戏称极度失我至必分离，不仅和老公一起到了迪拜皇宫游玩，两人还一起在沙漠里骑着骆驼，实在是很有情趣。从这两口子的生活点滴来看，不得不感慨安以轩确实是嫁对了人啊。其实说起邓家佳，可能很多人第一时间想起的就是爱情公寓中的悠悠，不过令人遗憾的是，自从这部剧之后，邓家佳的事业发展就不是那么的好了，没有什么令人印象深刻的作品。虽然事业发展的一般，但是娱乐圈里却少有比邓家佳嫁得更好的。据传闻，邓家佳的老公是某品牌的创始人，身家过亿，绝对的青年才俊一枚。而嫁入豪门之后的邓家佳也开启了豪门富态生活，闲时就跑到了世界各地旅行，旅游时住的酒店也是这种超豪华的高档酒店。从这酒店的海景就知道，这酒店的价位绝对是天价。不过要说起嫁入豪门的女明星中，小编最佩服的就是金巧巧了。和安以轩、邓家佳一样，金巧巧的事业也发展得很一般，最出名的角色大概就是《西游记》里的孔雀公主了。不仅名气一般，长相在女明星里也不算是特别出众的，但是却能在年近40的时候嫁给国难老总，变身豪门富太。不得不说金巧巧这本事实在是太令人佩服了。本文素材来源于网络，侵权请联系删除。